战日本投降前夕，美、英、中三国领袖曾共同发表过开罗宣言，其中提及台湾必须归还中华民国，这也是长期以来台湾教科书经常引用的历史教材。然而这宣言的法律效力备受质疑，因为1945年国民党政权来台，原本只是代表盟军进行军事占领，像是接收日本缴交的武器、遣返在台的日本军民，并不涉及领土主权的归属。但国民党政府强力宣传这是台湾光复，甚至将台湾民众恢复成中国国籍。后来美国在1950年代就曾一度发表台湾地位未定的立场。继续这个单元，我们透过近年来才解密的国内外档案密件来还原历史。1943年11月23号到26号，美国总统罗斯福协同英国首相丘吉尔邀请中国军事委员长蒋介石，三位国家领导人齐聚埃及首都开罗，商讨反攻日本的战略以及战后国际局势的安排。谁有能力资格来决定战后国际秩序？是强者嘛？是战胜国嘛？那以当时来讲，中国是一个 weak state。那 weak state 他没办法跟英美跟甚至跟当时的苏联批衡，你不得不找他开啊，他是整个亚洲战区中国战区的元帅啊，的负责人啊。当时中国内部面临中日战争，国力疲弱，军力耗损，其他强国领导人质疑蒋介石的代表性，而苏联的史达林甚至拒绝与蒋介石同台。丘吉尔哈也不认为说，中国是那么强大，对结束二次世界大战那么多的贡献。但是呢，蒋介石啊就扬言说，如果你们不支援我中国对抗日，他说我私自要跟日本谈和。那这一下的话，那让欧战没有办法解决，所以罗斯福才出面啊召开。蒋介石3天开完会以后，他就跟他夫人回重庆。罗斯福跟丘吉尔啊，两个人就飞到伊朗的德黑兰，跟斯大林啊，俄国的斯大林见面，所以呢就分开两个会议。1943年开罗宣言以及1945年的波茨坦宣言，内容都谈及到台湾地位归属。其中开罗宣言提及，日本自1914年开始，自中国窃取之领土，如东北四省、台湾、澎湖群岛等，归还中华民国。而这也是后来台湾教育体制内经常引用的历史教材。然而，开罗宣言的法律效力备受质疑。这一张就是开罗宣言，它是一个 A4 的纸张，全部只有4段，总共22行。上面标的是 press communique， 是新闻公报。你从头到尾没有看到日期，哪一天，在哪个地方发布？哎，再仔细看，没有人签署。开罗会议之后，英美两国领袖都曾发表谈话，指出把台湾归还给中华民国的说法只是蒋介石的提议，而非他们同意。我这个对中，罗斯福登一个美国了后，以 Christmas 的迄个晚安，伊发表一个路边谈话，哦，路边的谈话，伊讲。因为到现在就谈到这个讲物归原主的代志，伊嘛无讲伊同意啊。丘吉尔，即个赶快《纽约时报》伊和这个议员，美国迄个英国议员问到讲台湾
经过开了船，爱归还中国一阵子，这佛光山吼，啊，伊讲安怎 ？Contains merely a statement of common purpose。啊，伊讲，这个宣言只不过是阮共同目的的声明而已啊。哦，伊就是反对的，伊 reject， 所以伊拒绝嘛，伊拒绝讲台湾归还中国啊。事实上，不论开罗宣言决定如何处置日本，当时日本尚未投降，而且依照国际法规定，任何战争时期的协议都要等到战后由战胜国和战败国双方签订和平条约，经修正确认后才能生效。战争本身不是目的，战争只是一种迫使交战对方能够接受日后和平条件的手段，绝对不能够把战争当成一种目的，除非你要消灭，完全消灭对方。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不能够透过战争时期所订出来的协议来去决定领土的归属。领土归属一定要是和平协议的方式，或甚至和平协议之后的额外的条约来去解决。这是一个国际法上面一个太恒常的规定，没有人会去挑战这个规定。虽然开罗宣言无法提供战后台湾地位归属的国际法效力，但仍反映了当时同盟国的政治意向。1945年8月15号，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9月2号签署降文后，麦克阿瑟随即发布第1号命令，授权中国战区统帅蒋介石接收中国、台湾以及越南北部。联合国最高统帅麦克阿瑟的第1号命令，会由中国战区最高统帅蒋介石来接收台湾，在某种程度上是受到了开罗宣言或者开罗会议的影响，但是这只是一种日本投降以后的军事行动的一环，跟主权的转移是没有明显的关系的。简单来说，如果接收就代表主权的转移，难道你认为中国东北是属于苏联的吗？不然为什么由苏联来接收？难道越南的北部属于中国吗？不然为什么蒋介石派人去接收越南的北部？哇，这是很清楚的。经过一个多月的讨论，1945年10月6号，美国与中国共同拟定了中英文版的占领台湾计划，里头详列如何登陆、部署以及接管遣返在台湾的20万名日军和大批武器。所有的船舰渡海的工具，所有的飞机的护航，所有的枪炮弹药都是美国人提供，也就是国民政府是使用的陆军的能力，2个军团登陆台湾。然后1号命令的第2条写得很清楚，就是说我来接收，只是接收军事设施，接收各种器具、各种资产，还有治权，都没有谈到主权的问题。1945年10月25号，蒋介石指派陈仪代表盟军接收台湾，并在台北公会堂接受日方代表安藤利吉所签收的受领证。受领证的意思就是收据，你收到我给你一号命令。他只是一个陈仪代表、陆军总司令代表、蒋介石代表盟军来接收你的缴械，然后给你一个仪式，然后给你一个命令，就是说开始我要接收了，你写一个收据给我，那收据叫做受领证。所以我们看到影像资料里面的那些照片，所有人都说他签了降书，然后陈递降书，事实上都是错的。
战后，国民政府为了塑造新政权、新气象，不断透过政令文宣传达台湾光复、重回祖国怀抱的意向，并在1946年订定每一年的10月25号为台湾光复节。所以，他建构了一个光复神话。而什么叫光复呢？在时候他应用了几个他当时可以掌控的铺天盖地的各种传媒，包括平面媒体的台湾新生报，广播媒体的台湾广播电台，还有影像媒体的台湾电影摄制厂，透过这三个，然后透过层层节制的各种媒体，各种动员，各种教育，各种宣传品，然后说这个收复国土，国土重光，恢复汉唐衣冠，所以简称为光复。所以光复这个是一个大的神话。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你声称说1945年所谓台湾光复啊，或是国民党接收台湾、接收嫡产，甚至在派什么台湾这个长官哈、成立这个公署这类的活动，这其实都是违反国际法的。为什么呢？因为很显然，国民党政府在1945年只不过是代表盟军来对台湾实施占领。那我们刚刚已经说了，占领是一个战争时期压迫敌人的手段，占领本身不能够被赋予任何权力变动的效果，所以你不能够透过占领的方式来取得领土。1946年1月，行政长官公署公告台湾省省民恢复中国国籍，就引来了国际质疑。那最明显的是英国，英国说忠实根据开罗宣言，台湾可能未来会归属于中国，可是这还是需要正式的国际条约来确认的、那还没有啊，所以你这个把台湾人变成国籍这件事情是欠缺国际法的依据的，所以英国正式跟国民政府抗议。蒋介石政权对外不断宣示拥有台湾主权，但内心难道不晓得国民政府只是代表盟军从事暂时的军事占领吗？从这份1949年1月12号蒋介石从中国南京派给台湾省主席陈诚的密电里，可以看出他内心真正的想法。陈诚在1949年1月5号就任省主席，那么陈诚在就任省主席的时候就举行记者会，他谈说台湾是中国的复兴的基地，是可能是最后能够反攻大陆的基地。他说不要讲这个话，为什么？我们是在全面可能覆灭的危机里，不要提台湾是中国的领土。他写的非常重的话说是什么？台湾最多只是我们的托管性质的，还不能确定，只是托管性质。受到什么托管？受到盟军的托管，盟国的托管，因为要靠条约来订定。另外一个，他告诉说，你再讲这个话的话，稍微有国际常识的人都在笑，而笑你就是非常狂妄的乱讲。透露蒋介石从1945年到1949年，他都非常清楚，台湾不是中国的领土。34年的光景，国民党军队在国共内战中由盛转衰，最后吞下败仗。1949年12月，蒋介石退无可退，从中国撤退到台湾。那蒋介石在当时可能是没有想到说，我本来这么大的一个中国，我怎么可能对台湾有什么特别，没有特别的意思嘛？可当那很快速的3-4年时间的变化之下的话，他几乎别无选择的嘛，就他讲句实话，他就是自己必须要把这个所谓的军事占领，希望变成转换成一个永久的占领的模式嘛，所以说他才转换成所谓的复兴基地吧。当时美国的态度又为何？
1950年1月，美国总统杜鲁门还发表对台不干涉声明，不料6月25号韩战爆发。杜鲁门为了遏止共产主义蔓延，一改先前说法，宣称台湾地位未定。那么这个声明特别提到台湾的问题，那么他讲台湾的地位呢，将取决于下述三个条件。第一个就是太平洋恢复和平，就指的是韩战能够结束。第二个就是要跟日本签订和平条约。第三个就是交由联合国来处理这个问题。所以台湾的地位未定论正是美国把它公开化，是1950年的6月27号我们叫杜鲁门的声明。对杜鲁门来说，将台湾地位模糊化未定，有助于美国在西太平洋的战略优势，加上当时美国担心蒋介石连台湾这个小岛都保不住，于是下令美军第七舰队驻守台湾海峡，协助防御一切对台攻击。万一中国透过武力方式占领了台湾，那对美国的战略来讲的话，就是不利的，因为美国的西太平洋的岛链的战略，台湾是重要一环呢。一直到今天，美国还是这样的想法呢，把它变成模糊化。台湾地位没有确定的话，美国介入台湾问题的话，就不涉及到干涉中国内政的问题。这是一个关键。杜鲁门的声明虽然代表美国的政策立场，但是它并不具国际法律的拘束力。只是台湾地位归属问题，除了交由国际决定，台湾人民有发声的空间吗？1950年代，除了廖文毅在海外成立台湾民主独立党，主张台湾应该交由美军接管，以及用公民投票来决定台湾前途等诉求外，当时在台湾正值戒严、言论管制的气氛笼罩下，台湾人民几乎无法发声。战后1945年到1952年旧金山合约签订以前，也许有未定的空间，或是台湾人民站起来要建立自己的国家，我们不归还中。结果没有，有是少数廖文毅。辜宽明少数人跑到外国，甚至没有在台湾内部形成力量发出声音，而且大部分的台湾人都欢迎祖国。是因是非法干占领啊，拢无问咱过啊。这实际上世界国际社会嘛，欠咱台湾一个，就是讲咱拢无行使着民族主国权过啊，拢无问咱过啊。所以讲较歹听，就是讲因思想好受受嘛。所以我们台湾人的自己的民族意识不强时，所以就没有那个独立的这个意志不够，决心不够，所以越怪美国不如怪我们自己。1951年包括日本在内的49个国家共同签署旧金山合约，合约内容明定日本放弃对台湾澎湖群岛的所有权利，台湾地位归属争议能否就此拍板定案？